在中国的中高端职场白领里面，我们绝对是第一。而且呢，就是传统的这些网络招聘呢，他想转到我们这个领域来呢，确实不太容易。尽管现在有一些这种传统的招聘网站的话呢，他也开了一个像类似跟我们差不多一样的，是复制我们这样的一个模式的一个网站，但可以看得出来它的运营水平相当低。所以我会觉得是说，目前在前面几年的时候，我们虽然做了一个很多人都不愿意干的苦差事，也很多人不那么看好的一个领域，但是我们一点一滴的踏踏实实把它壁垒给树立起来。那么今天猎聘也不是第一天打广告，我们打广告也是很大的一个时间，也很多媒体去报道过猎聘。那么在互联网这样一个山寨的一个环境里面，你想复制我，如果你真能复制的话，你早就复制了。就是因为他们复制不了我们，所以他才没办法做成像我们现在这个状态。所以在中国目前在这个领域的这个竞争对手的话，我们目前还没有。但是我敢肯定的一点就是说，随着这个领域被更多的人挖掘，那么进入到这个领域的人呢会越来越多，只是说看我们自己怎么来去面对。我觉得猎聘未来的挑战就是我们自己。我看过很多大公司，包括我在保洁里面干，我看过保洁这么一个上升到这么平缓的过程，我知道问题在哪里。就是很多公司一变大，以前保洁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就是虽然它是个全球公司啊，因为品牌经理很多时候能决策很多事情。当保洁的增长每年都在20-30%，然后非常大，然后不停的加 BU， 不停的加产品的时候，你就发现这个组织架构越来越臃肿，然后决策链越来越慢，要导致内部呢就是官僚作风啊，然后这个做的事情比较慢。那么就像大笨象一样，我现在呢也在不停的防范这种事情。我觉得未来挑战就是，当猎聘如果说今天我们1000多人，如果是说我们等哪一天2-3000人，或甚至乎我们的产品线业务模式更大的时候呢，我会觉得是说猎聘最大的敌人就是我们自己，我们自己内部团队以及我们自己能不能保持一种创业心态，能不能以一个非常快速的这个互联网的反应的模式去面对市场变化，会是最重要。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我们能不能还持续的跟用户产生交互，我们还能不能跟用户打电话，约用户来访谈，这个会成为我们这群管理者一个很重要的一点。那么到今天为止的话呢，我依然还是会接用户的电话，我依然会去找用户做调研，我还会邀请用户到我办公室来跟他谈你使用的这个体验。那甚至乎我会送一些金卡给到这个我们的用户，说你帮我体验一下这种收费的增值服务，你觉得怎么样。那很多就包括我以前的老同事想找工作的时候都会找我，我一般的做法都是我送你一张金卡你使用一下，但是我有个要求，这个都是免费的，这个1000块钱的金卡我送给他，但我有个要求，你用完之后一定到我办公室或打电话给我，告诉我你使用体验是什么。所以我一直的在不停的去保持自己依然是在一个用户的心态在做这个公司。所以这个我觉得这是公司猎聘未来一个很大挑战，能不能持续保持这一点，让公司快速决策快速推进用户心态。就是移动互联网对我们来说肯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块，如果说我们拥抱的好的话，它可能就是一个利好，那拥抱的不好的话可能会被它颠覆。那我觉得猎聘从原来就一直就不是个传统的公司，我们转过来现在已经是个互联网公司，我们在移动上面也有很大的布局，包括我们在移动上面的一些深入。那么我觉得现在对于我们来说是如何利用移动的手机人脉关系去促进猎聘的发展。因为说到底招聘呢，它其实是一个人与人之间的互动模式，那么在移动上面的话呢，它是有很强的这种关系链在里面，那么这一块是我们会去探索的一块。如果我们自己内部能够很好的去适应这个发展的话呢，我觉得会做得很好。如果适应不了的话呢，可能未来会有一间公司在移动上做得好，但到目前为止我们也看到就在招聘领域移动上面做特别好的公司目前还没看到。我们在移动上面会做很多事情，包括说我们怎么去拥抱微信啊，这块是目前我们探索最多的一块。那么怎么去拥抱微信呢？我们的这个用户啊，他可以，我跟你说一个场景吧，就是我们用户在应聘一个职位之后呢，他可以扫一个二维码，那么他就可以跟他账号呢进行绑定，这样的话就保证是说当他这个看到了一个职位，这个对这职位产生兴趣之后呢，职位后续的一些跟进以及包括是说这个职位现在什么状态，他的简历有没有被猎头和招聘方看到过，那么有没有约进面试，这个都可以通过手机移动这个微信的模式告诉给这个求职者。
所以这是我们在移动这个互联网这一块的一些这个求职体验上的一些提升。那么再有一个就是刚才我谈到的，就是我们认为当他在不求职的时候，移动是一个很好的去黏住用户，让他跟这个品牌发生关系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渠道。那么当他在不求职的时候，他在这个行业上面的一些资讯技能提升，这些东西都是会成为他跟猎聘发生一种关系的一个渠道。所以这两个方式是一个求职体验，一个是说在碎片化时间里面，在不求职的时候跟猎聘发生的关系，这两个大的方向是我们在移动上面的一个两大布局。当互联网其实在2011年开始，互联网移动互联网已经是一个蛮热门的词了。在2011年底的时候，我在想一个问题，其实2012年的时候整个移动互联网是一个很上升态势，到今年可能都已经大家觉得没有移动互联网都不时尚了。那么我当时想还原一个场景，就是说如果没有互联网的话，做移动互联网行不行？那么我在想几个问题。我们先回归到招聘的本质是什么。招聘的本质是两个，一个就是说能不能找到人，第二个就是能不能谈，把这个人谈过来。那么在座做老板都做过招人嘛，你能不能找，能不能发现这个人，这是第一步，就是利用信息不对称的事情可以把它搞对称了，这个是互联网或者移动互联网能做得到的。那么能不能谈过来呢，这是属于服务体系里面能够做到的事情。我先说第一个事情是说能不能发现这个人，能不能发现这个人，你要在招聘里面发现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企业端和猎头他在做招聘这个工作的时候它的复杂性在哪里。那么很多时候大家都觉得是说移动互联网它提供了一个人交流的便利，确实是，但是招聘本身它是一个很复杂很专业的企业内部工作，大家理解吗？同意吗？它不是一个简单说我发一个信息，对吧？然后呢还有一点就是，如果你去理解一下 HR 的一些内心的想法的时候，你就会发现 HR 呢它其实是一个，它会把这个事情当成一个工作，它不会把它当成一个生活。就现在大家去想移动互联网是个工作的时候还有点早，而且再有一点就是你会发现 HR 工作的时候它需要一个效率问题。所以当他在打字的时候，手机的输入依然还是没有键盘来的方便，所以这对他效率是个极大的减小而不是提升。但是移动互联网可以帮助他在这个信息的触达这上面会一个很大的提升，所以他完全离开互联网呢是不太可能的。那么这个我们也做过很多的调研，包括我们了解这个他们工作习惯等等。那么对于用户端来说的话呢，他其实可以很好的进行一个信息的获取，但是当他去输一个简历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蛮困难的。那很多人现在又这个媒体在说，现在已经不流行简历应聘了，现在流行名片，一个名片一个简单一句话就能够让你去应聘了啊，媒体就这么说了。但是在座都是老板，我就问在座一个问题吧，你看到一个名片你就能判断这个人还可以吗？行不行？可以吗？可以的举手。你看没有一个人觉得可以。也就是说招聘的本质它不是说只是知道这个人，比如说我今天我可能很清楚看到王老师你的职业身份 ID 这个很清楚，对吧？但是我要招你这个很难，不是因为你是老板，是因为即使我知道了你，我要从你这里拿到你的职业背景一些比较详细信息去了解更深了解你，这个过程不是一个简单的移动互联网能解决的一个问题。所以招聘的本质是有它比较传统的那一面，互联网和移动互联网以及高新技术呢，它要解决是说信息不对称的一个问题。但是如果说仅仅靠移动靠手机这个事情的话呢，还是有一定的困难性的。因此我们有互联网和线下服务体系去拥抱移动互联网是比较容易的，因为我们只作为一个服务的延伸和一个效率提升的一种模式一种渠道。但是如果是说仅仅只靠了移动互联网手机屏去做招聘呢，这个事情搞不好会让你的效率更低。所以这是我自己在对移动互联网单纯的这个移动来做招聘这样一个事情的一个想法。猎聘网上还有一个好处在哪里呢？因为我们这个平台还是开放注册的，那么有一些比如说他毕业院校不错，然后呢在工作岗位也不错，但是他现在可能没达到工作3年以上收入10万元以上这样的一些高标准的话呢，这0到3年这个注册人群也在我们猎聘网里面。那么这群人呢我们是免费给企业使用的，
也就是说你去招这群0到3年的初级优秀人才的话呢，是不需要付费的，在猎聘上面我们已经在移动互联网上有比较深的布局和使用。除了求职体验这一块之外，包括我们的问答，还有包括说我们整个求职的这个 APP， 我们也在大规模的给有很多用户在使用。我们现在已经是用户量很大的一个 APP 的一个使用，就是大家在找工作的时候，其实你在 PC 上面把简历完善好，你在手机上只需要点点点就可以完成，这是肯定的。就是我的意思是说，如果脱离了 PC 本身，只是单纯的用这个手机的话呢，搞不好这个效率会下降。但是你有了 PC 端，用移动端进行延伸的话呢，它是会提升效率的。我们的用户跟这个传统的网站用户有些不一样是什么呢？第一就是说，因为我们的用户相对年龄段比较大一些，那么他可能跟一些新兴人类，他对这种新鲜事物的这种好奇心和这种使用呢没有那么大。像我们网站做的用户很多，但是在手机上移动的话，可能我们看了一下，就是年纪呢稍微呢就是30岁到40岁之间呢会偏多一些。那么这群人的话，相对来说还是一个比较年轻的一个状态嘛。所以我们现在就在往下去延伸，是说更多高端的人也在用移动的 APP 去使用，包括我们的这个整个更年轻用户群体的话也会更多去使用，我们在推广这个事情。但我们这些用户是没有用一分钱推广出来的，就是移动这块我们是没花一分钱去推广的。我们的这个给企业端那个产品叫猎聘通，这产品怎么做出来呢？说起来都很有意思，是我们公司在2011年的时候招的第一个工程师以及他的女朋友兼职，我们三个人做出来的。这个表面粗糙的极其离谱，就是很简单的画个界面，然后切图，然后把这个产品弄上线就拿去卖。哇，前面这半年呢，我被客户骂的都不行，又说你们做中高端长得怎么那么 low 啊，对吧？然后一直在说这个产品怎么好，所以我其实是被用户骂的长大的。真的，我不觉得是说，就很多创业人故意去隐藏自己的一些产品的一些不好的地方，总是想给别人展示自己最好。其实说实话，这玩意儿就是鞋合不合穿了，真的是看自己的。这东西永远都是会，就你包不住的。你老说自己好吧，但其实脚憋得很辛苦。所以我就一直不停地去很坦诚心态，包括我记得有一段日子，我的微博每天啊就在不停地有一些企业 HR 的艾我说啊，这个产品怎么烂了，这个什么又没搞好，一大堆东西说这个功能又不好使。然后我每个晚上都看这个微博看得很晚，时时刻刻在微博上做客服，然后我老婆都很有意见。然后每天早上起来啊，就是做噩梦都会梦醒，你知道吗？而且就微博又想一想，我就梦醒了，又想哪个客户在这个微博上骂我。我很清楚的记得，我们有个天津的客户在微博上@我，说我们的产品功能里面有个地方搜索很不好用，太烂了，那产品在微博上在骂我。我跑上过去跟他道歉，说不好意思，我这个这他还给我回了一句说，哎呦，你们公司的这个客服人员还不错嘛，很快跑过来。我说我真的叫戴和平，我本人给你回的。然后他很感动。完了之后，我们有一次搞那个企业 HR 的客户营销活动，他还来了，他还专门过来跟我打招呼说，哎，你好，我就是上次在微博上骂你那个人。哎，我说，哎呀，你骂得好，现在产品很好，哎，你们的产品骂好，这骂完之后你的产品很快就改善了。所以其实我的产品一开始我也没那么这么优秀，说把这产品做得好，是被客户骂了长大的，用户也是这么样。所以这个成长其实对于企业家来说，或者说这个创业者来说，你最重要一点是说，你有没有这种开放性，他能让你的用户和企业去骂你。如果你能够去承受被别人骂，你就一定能够做好。我还有一个案例，就是我曾经在一个很高端的一个职业群里面，有一群人在说猎聘网这不好那不好，1000个说这个东西我不看好，很多人在讨论。哇，当时看完之后我整个人都呆了，我没想那是一个很高端的一个内部讨论群。然后我就最后我忍不住了，我就发言了，我说各位好，我是谁谁谁，我大家有什么问题怎么，我去把所有的问题解释一遍又一遍，然后告诉大家我们接下来会怎么改，一遍又一遍反复解释。有一个人，其中人一个人呢，我怀疑是竞争对手，揪住我不放，不停地说啊，你看这个产品又怎么不行啊，你这个 CEO 又骗人啊，一大堆东西，然后还用英文写。然后我说不好意思，你的英文写的东西呢，你骂我都看到了，你其他的我都没看到，就看不懂。
我说你能不能写的中文给我，然后我就说为了让大家都能看懂我就用中文回。然后我在里面讨论来讨论去，后来我还做什么事情呢，每一个他谈到的细节我就把我产品人叫进来，我们说一起来改，我们这个两周我们什么事情不做，就把他们说的这个问题全改了，每改一个上线一个，我在群里说一下我们今天上线什么，我截图给他们看，然后每改一个我上线一个，每改一个上线一个，这样过去之后，后来群里面终于有很多人说公道话。然后其中有一个人就说，就是柯斌，我还是很看好你，因为你不怕别人质疑你，我相信你能走得更远。这是在去年的五六月份发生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到今天为止，我不相信说我们还有克服波尔的困难。那么企业家自己的成长怎么去做，你不要怕别人骂你，你骂了我对的地方我改就是了嘛，我还有什么东西不能去面对呢？说实话的，我们不是神人，我们不会犯错误吗？其实坦白说，王老师，我在来你之前，我在开公司的运营会，运营会今天运营会最后一天一项，就是我让我们公司的高管批评一下我，因为我发现最近呢，我有一些就是做了一些决策，或者说有些东西让公司可能受了一些阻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是说，我跟大家说，我想问一下，最近这公司这个有几个产品上比较慢，是不是因为我成为了公司一个障碍？因为我很喜欢管产品嘛，我就会给意见。但是呢，老板的意见呢，有的时候呢是个毒药，就老板呢可能太追求完美，甚至乎老板有的时候呢可能只知道其中的一个局部，他不知道全面。那么你太给意见在上面的话呢，会不会造成产品人员有点迷惑了？因为他那个时候在用户与老板之间，他肯定会取舍老板的意见。那么我让大家批评我，给个意见。所以我们今天中午花了将近40分钟时间，每个人都在说我最近哪些时间做不对。所以我在面对我的高管团队的时候，我还是比较开放的心态，我不担心他们批评我，也不担心他们说我的坏话，还让我面子很难看。我一直都是这么过来这几年，所以我们高管团队对我都是很有意思。我们说，哎，轮到他批评说，哎，终于我有机会了。鲁里西乌斯就是说，哎，老板，你这个不应该这样，就把全部的苦水吐出来。所以，当你的团队在经常开展这种批评与自我批评的时候，其实团队自我修复能力的一种体现，也是个老板能力缺失或者有局限性的自我修复一种体现。所以这是我自己我认为比较好的自我学习一种方式。但是我认为还是回到你自己本身呢，一个是说你要听你的用户怎么骂你，用户帮助你成长；第二个就是你要很好的去利用团队做一个很好的这种批评自我批评；再有一个就是刚才我谈到，就是你寻找投资人的时候，你一定要寻找一个在你下一阶段能帮助你的投资人，他看的东西更远。比如说我可能以前从来就没想过说将来这个在美国这个会计准则里面怎么去看待收入，这个 US GAAP 这个怎么回事，我从来没想过。但是当我去跟 PE 这些华尔街的金融这些专家们聊的时候，我才发现，哦，原来他们是这么去看待。那在公司早期的时候，我们怎么去准备，怎么产品上设计，对将来会有些帮助。所以这些都是我们作为创业者在不同阶段里面去学习和成长的。